分成了3个动作：一，重心移到后脚，我们是虚步；二的时候，重心移往前脚，右手同时顺势向前；三的时候，左手左脚同时往左跨出去。好，以上是踩的分解动作。1、2、3，收。踩的这个动作最主要是我们可以在太极里面有引静落空，另外它也会运动到我们的手太阴肺经，这个肺经其实就管着我们的肺系方面的疾病，肺系不舒服的人，其实都建议你可以练习这个动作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。